NBA 官方发图展示詹姆斯背身大风车扣篮的瞬间，随后 NBA 官方在 Instagram 上传了一张照片，见新闻配图展示此次扣篮的瞬间。本场比赛前，詹姆斯本赛季季后赛场均出场 40.8 分钟，能得到 33.4 分、9.3 篮板、9.2助攻、1.3抢断、1.1盖帽。编辑：苏思睿。